安装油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，就是节油管、压油针，还有装橄榄头，以及如何去连接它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操作一下。今天的拍摄会用到一套 BA 油碟系统、螺丝、油针、橄榄头、8毫米扳手、10毫米扳手、压油针工具、剪油管工具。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有很多品牌的油碟在油管卡钳还有刹把里面，它都是注好油的。像我手上这一支，它是进行了一个分装，方便于你好穿内走线。然后我们只需要把油管截断，压好橄榄头和油针，直接连接就可以使用，不需要额外注油。油管截断的长度应该根据大家各自的车架测量好长度以后再来截取。我们这里只做截取的演示。我们使用我们的油管截断工具，然后我们把它放在这个油管中间，然后把它直接压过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样直接把它压过去，压过去了以后，我们直接一剪一裁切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它刀片已经顶住了，这里刀片已经顶住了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用力往这边一捏，好，它就截断了。为什么我们要用这种专业的就是截油管工具？因为它截取以后，它的面能够更加的平整。我们这样看一下，它的面能够更加的平整。如果使用其他的裁切工具，它的这个面是不平整的，是不规整的。使用专业的截管工具，它的切面非常的平整，非常的平整，而且油一点也没有冒出来，就说明油管里面的油是没有缺少的。接着放入螺丝，还有橄榄头。橄榄头是否需要分正反？像我手上这一个是不需要分正反的，直接正面反面装都可以，直接放进去。接着打开压油针工具，打开黄色卡扣，将顶油针的这一头把它逆时针的扭出来，好，扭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油管穿过去，穿到有4这个标记这里就可以了。好，接着把它扣起来。下一步我们把油针放上去压，油针放的时候必须要放在油管的中间孔位，然后我们用手稍微扶住一点点。好，接着我们把顶针顺时针的扭过来，我们看一下顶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油针顶住油管，顶油针的工具顶住了油针，然后这样我们就顺时针的扭，把它转进去，用手稍微扶住一点点。好，接着我们顺时针往里面压。好的，现在我们的油针就已经顶进去了，可以观察到顶油针的工具已经把油针和油管完全的顶到了平行状态。一定要注意，油针和油管不能够有间隙。接着我们拆卸压油针工具，我们打开黄色卡扣，好，取出油管。这就是我们压好的油针，油针与油管两个平行，两个的接触非常的紧密，完全没有缝隙。那么这样一个油针我们就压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开始连接。使用10毫米的开口扳手或者6号的内六角，把这个胶塞螺丝给它拆下来。这个胶塞螺丝是为了给它堵油用的，这个螺丝是没有用的。后面堵油螺丝拆下以后，我们可以观察到，在这里面它是一个满油的状态。接着我们连接油管，连接油管的时候一定要把油管给它插到底，插到底以后，我们再把螺丝给它往下放。我们在扭螺丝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这个时候油管还可以正常的拔出来，我们一定要把油管顶住，让它顶在最下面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扭螺丝。我们拿出8毫米的开口扳手来扭这个螺丝，请注意我的手法，我是一个手把刹把这里捏住，另外一个手是捏住油管。我捏住油管这个手是一直把油管往里面给它推住的。好，一直推住。如果您在车上操作也可以。好，我们直接这样扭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整个油管还有螺丝的连接就已经完成了。最后可以给它喷一点酒精，或者是拿纸巾擦一下。
这样我们压油针、装橄榄头以及接管它就完成了。现在我们捏的时候，卡钳上面的来鳞片在正常的动，而且制动力也是很明显。